大家好，这是一台在沁阳市丹尼斯超市安装的一台500公斤的制冰机。下面我把那个安装说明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，这个是控制柜，这里红色的是紧急停止，这个是启动。当你接上电源的时候，这里是电源指示灯，会打亮。当冰满的时候，这里有一个声光探头，冰满的时候会自动停机。水箱缺水，说明你水阀的压力不够，或者上不了水。这是电流过载，比如说你的线不对的话，它就会停止。系统故障，说明你的线接错了。然后把两根火线随便导一下，就 OK 了。再看一下后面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那个进水口。然后你看这里有个水管，从这个地方一直这个水管然后过来接到这个地方就 OK 了。这个呢是当水多的时候会淌到这个盐水桶里面，这个部位是那个盐水泵。打开这个开关，这是关，然后这样就开了。然后这个盐水泵现在这个壶里面，这个壶呢是盐水壶，直接把盐水抽到这个上面去，然后再从这个地方直接淌到这个储冰箱，然后上面是一个，这里是一个水泵，这里大家看到是个水泵，然后从这个地方直接抽上去。这里有一个水阀，一定要记着，如果是横着的话，那么就是关死了，一定要倾斜的角度是90度左右，45度，这个地方要倾斜一下。OK， 这里是一个古轮的压缩机，这里是那个散热的。当风往这边吹的时候，就是往这个方向吹的时候，就说明你的机器接的是对的。如果说接反了，它就往里面吸，这样就不行。这里是储冰库，这里面呢有一个冰铲，今年这里的冰大概有20公斤。这边的冰呢是鳞片冰，这个冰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说冰棉比较低，放海鲜比较好，不容易化。适当的一定要放上盐水，这样的话效果更好。